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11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国内到目前为止，已经有385个人染病死亡。总统蔡英文对了甲民众会示咧，也强调讲6月底7月初会有另外一批疫苗入来。台北市好心肝诊所违规注疫苗事件也逼出家人董事长顶人去做，另外婚姻官也有机关注了疫苗，县长却讲是防疫必要。互日这连假高速公路的车流量会进行管制，风景区也拢会关起来，目的就是要防止民众唔通出外行动。新闻一开始，咱赶紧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今仔日是增加一个境外病例，286个本土病例，也有24个人死亡。目前死亡病例已经有385人了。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讲这个确诊病例虽然有伫咧减少，不过湘北以外所在有关是伫咧增加，也提醒民众就要提高警觉。另外，国内也出现一个 AZ 疫苗注射了后的死亡个案，这位往生者本身有慢性病症头。国内新冠疫情继续滚价，礼拜51增加286例本土病例，其中各以新北市110例上济，第二是苗栗县56例，台北市49例，桃园市19例，新竹县12例，基隆市8例，彰化县7例，台中市4例，宜兰县甲新竹市各3例，云林县甲花莲县各2例，台南市1例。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苗栗县一天确诊个案第一摆超过台北市，呼吁民众爱提高警觉。其他的县市也都有比较多的一些案例那所以大家都要提高警觉也搁增加24例死亡病例，男性12个，女性12个。国内死亡病例有385例。根据指挥中心统计，5月11到6月7日，将近2000个重症患者当中，以60岁以上老大人较侪，占7成。使用呼吸器的人有274例。最多的年龄层还是在60岁以上，1295位，占70%。那如果再细分的话，那80岁以上是占10%。为缓解重症医疗量能，指挥中心也要符合大组抗体药物，治疗轻症到中度有重症危险因子的确诊患者，按算6月中到会1000人份，会分配在集中检疫场所的主接病院。不会在重症的时候的施打是在轻度跟中度的时候，那经医生来评估，他有可能会转重症的一个风险那就来做这样的一个相关的注射。另外，国内也出现第一例注 AZ 疫苗了后死亡案例，个案本身有中风光硬化加腹膜透析病史，自2天了后出现症状，6天了后依然无事实，迄一天中昼意识无清楚，紧急送医急救，到医进前死亡。PCR 体检是阴性。另外，莫德纳疫苗也传出第一例注疫苗了后的严重不良事件，个案目前状况稳定，继续在加护病房观察。记者综合报道。国产的高端疫苗伫咧初10公布第2期临床试验解剖成功。指挥官陈时中表示，疫苗安全性无问题。也若讲到国产疫苗的保护率，伊是强调讲甲血清的中和抗体有正相关，依然是需要专家来判断。食药署表示，高端疫苗要通过紧急授权是真严格审查，毋但爱甲第2期临床的试验结果，包含品质、安全性、甲中和抗体等资料，整理做期中报告，送到食药署审查，而且佫爱听候注 AZ 疫苗的人，注过第2档了后，做血清中和抗体报告摕来做比对，按正5日节过后会出来。上紧伫咧6月底举行专家会议，那阵专家拢认为讲高端疫苗比 AZ 疫苗佫较好，上紧伫咧7月初就当互民众做3000多人的一个实验出来的安全数据，那是可信的。高端疫苗临床2期成功解盲，公布免疫生成性评估数字真好，对着疫苗安全性，指挥官陈时中也表达认可，不过无代表这个疫苗有保护力。需要去研判的，并不能讲就是说有综合抗体就一定有保护力。第2期临床解盲成功了后，高端疫苗化出要赶紧申请通过紧急的授权。不过是药师指出，必须甲2期临床试验结果，包含化学制造管制资料、动物试验的资料、甲人体临床试验风险效益评估报告这资料，整理成做期中报告，送食药师审查，再来进行疗效评估标准的比较。国产疫苗中和抗体效果无比 AZ 疫苗较歹，关键是疫苗使用效益大有风险，食药师才有机会来核准 EUA。期待6月下旬左右，这个 AZ 疫苗的这个数据会出来。我们要召开这个专家会议，就来讨论一下，说是不是要紧急授权，最快7月出来。
感染科医师也认为，高端疫苗也未通过3期临床，无保护力的科学数字，只能甲市面上国际品牌疫苗来进行抗体数字的比较。我们只能由抗体的数据来做间接的推测，才知道高端的疫苗的抗体生成性呢，是不是至少跟 AZ 是同一个等级的？而高端解盲进程争议不断，甚至逼出炒股票问题，股价变化真大。对去年2月51块一路大起到今年5月17，冲上417块历史的天价。不过在本土疫情大爆发了后，却是逼出解盲前已经正式得到政府有采购的大单，备受各界争议。股价对5月31开始，股价连续半停6天，敢若剩207块半。期待一日减少超过385亿，不过解盲前6月7股价由6转起，一直到解盲成功了后，在伊一早开盘就直接到起停，一直到收盘一日又出3支的起停，挂要买超过1万张。不过分析师认为，高端疫苗就算成功来推出，也个未来外销市场又要面临真大挑战。是美国似乎有过剩的一个情况，这个可能会成为未来国内这个疫苗这个往国外外销的一个隐忧。高端疫苗未来3期临床的试验强调会以免疫交接的方式来进行，不过有入围这期无符合国际标准，但市场也承认世界上并无其他国家以免疫交接来取代3期，并且通过 EUA。不过强调相关的模式在 WHO 有一直在讨论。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有伫咧广播内面背会，强调有人伫咧讲伊是咧炒国产疫苗的股票，讲这是政治抹黑。伊含厝内面的人也拢无人买股票。另外也讲到6月底到7月初会有另外一批疫苗到台湾。那讲到咱台湾最近染病死亡的确诊者有真济，蔡总统也向民众来回实例，强调政府会想尽办法来控制疫情。身为总统，我要再次表达最深切的不舍与歉意。总统蔡英文在伊国经由公开谈话向民众来下实例，因为疫情真严重，总计死亡人数来到385例，这是8天以来伊第4摆发表谈话。由国产疫苗已经解盲，是毋是得到紧急的授权，也有真侪程序爱进行。蔡总统强调，政府一定要用国际标准来审查，替全国民众来监控。安全有效是任何疫苗获得紧急授权最重要的先决条件。政府一定会依照国际科学标准，为国人健康安全严格把关。因为国产疫苗研发引发炒股票争议，在5月3级警戒开始了后，蔡总统早前也头一摆接受媒体访问，强调家己甲厝内的人拢无买股票，讲伊炒股票是抹黑。咱或许有政治上的立场不同啦，但是防疫这项代志是全民的代志啦，所以咱唔好安尼有过度的这种政治的操作。蔡总统也表示，政府去年开始就小向国外药厂来买2000万剂疫苗，疫苗的分配来进货，也讲6月底7月初要有一批向国外买疫苗的例外。咱还有甲别个厂买的疫苗6月底7月初嘛会入来啦，所以拢总咱6月会使进货的疫苗差不多200多万啦。蔡总统也呼吁菜市啊分流爱落实，尤其是5日岁这要到啊，若是为着故乡好，这摆就尽量莫转去。也强调一定要用一切努力控制这疫情，好民众转来到健康平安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伫今仔日有增加49个本土病例，虽然是有比进前确少，毋着讲到这个好心肝诊所违规甲民众做疫苗的风波，正是阁逼出一寡演技人员甲公司的董事长也拢走去做。市长郭文德表示，这份名单已经送到台北地检署去做调查。台北市好心肝诊所违规替志工做疫苗，互市府重罚200万。台北地检署也分他一案侦办，即马传出政界电商通路、媒体大头家甲有名艺人拢伫做的名单内底。外界也仰望台北市长郭文德应公布名单。当然，你们讲说，这里面有很多权贵，我跟你讲哦，当然不能说没有了哈。不过里面你知道哈，扫地的欧巴桑的哈，煮菜的阿姨的哈，水电工。其实人数更多了，结果现在这些人，你知道，所谓偷打疫苗的，差不多每个都要准备等那个检察官的传讯，我讲来讲也没有用，所以根本就没有来找我瞧什么名单要不要公布的问题。
艺人何昌明伫并且承认，甲太太拢自考虑无清楚，感觉真失礼。郭子乾也承认有罪，为造成风波向社会回失礼。PC 家庭网络董事长詹宏志也承认有罪，不过疫苗已经注伫身躯，佮愧疚也真歹行动去，今年回失礼。有真侪人承认有起诉，这详细名单是毋是公布？指挥官但是中讲会针对符合资格列车做行政清查，佮甲发布单位研究，相信这几天就能查清楚。下礼拜中央要配发疫苗，台北市针对第1到第3类还未做第1剂的人，75岁以上的大人甲长照机构工作人员自评，甲西药剂的患者来做。国民党强调，到即马拢唔知影会配发偌济剂到台北市，连有要做疫苗的网站，中央到即马拢还未说完成。虽然是符合打疫苗的资格，你知道哈，但是哈，可以达到的机会，我看是一半以下了。是一上班第一天就要打了，所以像这个教授来说，好啊，反正你出牌我们就应付嘛，早就跟你讲要准备了，你又没有来不及准备啊！这不是已经1年前就应该准备了吗？全国3级警戒延长到6月28日，有立委提起分区降级，关提以日本3摆发布紧急事态宣言为例，承认要当甲全民做疫苗才有解封条件，即马就是上低成本，维持3级警戒到全民做疫苗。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婚林进前逼出县长张丽善的阿囝先做疫苗风波了后，正局发生婚林县卫生局安排机关做疫苗，有一寡医机关做了后是出面来回失礼，认为讲因无经过查证，认为疫苗有中才去做疫苗的。针对着特权做疫苗的风波，县长张丽善说是回应讲，因为公文写了不清楚。时候了哈，所以我们就是在5月20号那一天去施打的。好，这个整个情形是这个样子哈。但那如果说因为这个样子哈，因为我一时的不查，没有去了解的话哈，造成对我们云林县的医护人员哈，我深感到非常的抱歉哈。民进党云林县议员柯世文今日甲大家回失礼，因为伊嘛是云林县公费优先做疫苗的名单之一。第一前云林县长张英利红逼出插队做疫苗了后，即马佫传出云林县卫生局第5月20到27安排云林县议员先做疫苗。因那时代力量的议员廖玉贤嘛开网络直播回失礼。因无爱拍，无法度拍疫苗，安怎我哪有去处理？大家拢讲因有拍着，所以我想讲，安尼是不是疫苗其实？好，就是我都无想遐济，就是没有想到这么远，就是我需要对社会大众抱歉的部分，造成观感不好。面对连续几日讲做疫苗的风波，云林县长张丽善11早起出面说明，讲指挥中心5月初3的公文，写讲第1类至第3类做伙大的亲人会当做疫苗，不过一直到6月初9进前，拢无收到取消的公文。伊希望安尼的政策爱延续落去，才会当互第一线的防疫人员归心来防疫。到6月9号的公文。完全这项同住者取消的这样的公文完全都没有，明示在示了哈。那我想，卫生局基于专业考量，保护防疫指挥官，我讲这利益良善，也让风险降到最低呀。我想这就是要维持整个公务体系的一个服务量呀。时代力量主席陈椒华嘛表示，面对因党内的议员廖玉贤已经做疫苗，经过开会已经甲廖玉贤送去纪律委员会，而且强调坚持做疫苗都爱公平，民意代表绝对唔是伫个优先做疫苗的范围内底。现在针对云林县政府摕疫苗做公关，甚至伫个网络还佫有风声讲，有中人咧制接，便拿做一档，伊就会当抽5000块。目前云林地检署查到已经立案侦办当中。记者综合报道。社会逐工伫咧变化，新闻就爱看。咱来看到一个百货公司的部分，新光三越百货公司伫咧台北车头这间店，甲台中市区的店，拢传出着专柜小姐来确诊。台中店今仔日是先暂停营业1天进行消毒。伫咧台北车头这间也先暂停4天，也会对员工做快筛。台中市政府今下晡也去到台中店设快筛站。环保局的人员伫电话卡沿路详细喷消毒水。台中成功3越百货公司有专柜小姐确诊，业者伫门口打广告，11暂停营业，要做专管的大消毒。台中市府11下晡嘛去成功3越设立快筛站，不过专柜小姐确诊的消息其实车闸都咧风声。不过台中市政府甲百货公司却无伫第一时间对外说明，互咧附近排班的客停车运将是真不满。昨天下午就知道了，傍晚就知道为什么市政府到今天早上才发新闻，
就觉得很莫名其妙啊。台中市府表示，车站接到专柜小姐确诊的报告了后，就随通知成功3月要提早关店，而且要等到市府确定疫情无传开的趋势，才会当阁营业。那是否会有扩大传染的情形，把它了解哈，把它控制住哈。那如果说它的传染面没有扩大，那大家相对的安心。但是如果有的话，我们就要再进一步处理。这是我们设前进指挥所跟快筛站最主要的目的。台中市11新增加4例确诊的个案，成功3月的专柜小姐是其中1例。这嘛是台中头一届出现大型的卖场有员工确诊。不过台中市府打开始的时阵，敢若考虑5个接触者。后来确认这个专柜小姐6月初8有上班，才紧急增加考虑200-300个人，而且通知做采检。8号、9号、10号有曾经去过星光3月，尤其是1楼、2楼还有地下2楼这些场域的人要特别注意，因为怕这个足迹会有重叠。成功3月除了台中有传出专柜小姐确诊，台北的站经店为6月初1开始，嘛有3个专柜小姐小连续确诊，不过一直到11才暂停营业，做大消毒。原本无甲港楼站的员工做快筛，受到大家质疑。不过成功3月决定站经店连续休困4天，会甲所有员工做体检。记者综合报道。对明仔载开始就是5日节连假咯，目前全国有关是3级警戒。交通部是搁再呼吁民众5日节连假上好踮伫厝内，希望这个连假的高速公路以救护人员甲物流业者为主。另外也会管制着车流量，但是今仔日下晡车头车站的人拢是比永过搁较少啊。因应连假，各地方政府神经线是拢变真严，为着避免大关市的旅客带来疫情，花莲火车头11拜5开始设立快筛站，因为无强制爱快筛，所以有侪旅客到站就直接离开。目前已经甲100外的旅客做快筛，全部拢是阴性。没有强制力，我们是觉得我们民众还是要有自发性，不要造成全民的感染。遐那台北车头，敢若有少少的旅客在单车，车头内底并无因过连假前一天的下晡就会出现的人阵。来坐车的民众嘛拢有配合防疫，落实实联制，还佫有单车的社交距离。另外，各岛客运业者嘛以每回做来分流，这帮客运拢总敢若载8个乘客。根据交通部统计上新的资料，为拜5开始4天5日节连假试运的期间，台铁、高铁甲各岛客运每一个车厢载客率爱控制伫2成以下。高铁载客率是5.02%，台铁是3.42%，拢比前一天有较降低。那各岛客运自运的车票差不多是4000张，载客率是3.76%。过去我们在端午节在这个廉价的移动，在过去的大概有465万人，今年呢就剩下刚才所看到，现在订票在65795人，所以整体的下降非常的高。我们会有一个总量上高速公路的一个总量，只要超过总量，所有的车子都会挡在这个匝道下面，所以会非常的不方便，也不容易上匝道。交通部搁一再呼吁，要减少非必要下区的盘线，希望伫5日节连续假期的期间，高速公路会当以提供紧急救护、货运物流、甲公务执勤为主。为拜5暗时9点开始，高速公路会严格实施交流道的管控，避免塞车的情形。也那各道的休息站、店头嘛会暂停营业，敢若保留便所甲加油站。截至下午3点，国道5号南向雪隧通过量为10700辆次。相较于去年端午节连续假期前一天同期，大约减少了47%。根据高公局的监控，尾仔嘛全国的路况拢真顺，敢若有北部泰山拿口的路段，甲南部顶金系统，左营迄边时速是40公里以下，都连国道5号双向拢真顺。高公局预估，拜6、12是连续假期的头一天，高速公路的车流嘛拢会真顺。记者综合报道。政府一直咧呼吁民众5日节连假上好是莫出门，今夜下令观光场所甲风景区拢爱关起来。不过往回外岛的航班准帮会维持基本上介基本的交通。高雄北里台南园区空，只村门口公告因应防疫全面关起来。连地站也同款有名地标龙虎塔直接关门，因应防疫3级警戒。观光局下令风景区管理处拢封起来，避免群聚。另外，回乡过节的人潮也明显减少。交通部要求海空运业者伫5日节连假，安尼维持离岛基本民行运营。过去拄着连假往来屏东甲小琉球的人是真多，即马是拢明显减少。公营船只存早暗过一班，民营船也减班，维持1天3个班次啊。原本1天是正常班是7个班次，
今年的状况是最好不要有人。大家都想说不要有人。对，最好不要有人，最安全。游乐坛形象相款的少年人伫防护面罩为民众放体温，这是当地少年人自主成立的社区检查站，希望游客进入社区进前若发烧暂时慢入去。在3级防疫期间的话，我们还是希望说大家尽量不要移动，尤其是这个礼拜要遇到端午节了，我们怕游客突然增加。针对外来的车辆，如果不愿意配合的话，我们就建议把车牌抄录下来，以后有迹可循。很多人家加做防疫工棚，迄伫乡也成立第一个自主检测站，各处卫生所护理师来指导。游乐坛形象相关表示，因应3级防疫警戒，已经关伊大小码头，佮配合自主检测站，确保乡民健康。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讲到苗栗的科技厂移工群聚感染事件，竟搁再爆开咯，今仔搁增加56人确诊，其中监管电子就48例，也因为出现有人本地是阴性，就被转做阳性的情形。监管电子也决定要甲员工做核酸检测，讲安尼会较准确。另外，伫咧彰化的部分，今仔日增加7个病例，其中有6个是对台北返来彰化，造成家庭群聚感染。苗栗的监管电子员工由安继续进行采检，不过已经唔是快速检查，因为进前做2摆快速检查，有30名的员工是由阴来转阳，为了避免假阴假阳的问题，7000多名的员工全部改用 PCR 来检测，阴性员工下礼拜一才会到去上班。今年可以用最负责的态度，邀请了台北荣总来作证，做一个PCR。那今天呢，也由这个台北荣总的这个院长亲自的下来督政。苗栗县11新增加个案，有56例，全国第2多，包含监管电子48例，地方电子6例，家庭2例，其中移工50例。苗栗县总计确诊个案已经有445例，移工占355例。离彰化县新增加的确诊个案有7例，其中6例甲台北回乡家庭聚会互相相位有关系。这个家族也是台中成功3活确诊的专柜小姐的家属。孙女从这个北部回到家，然后他们在6月初有一个家族的聚餐，那家族聚餐里面目前知道连阿嬷在内有7个人确诊了那相关的这个接触者的调查跟匡列采检，我们都在积极进行当中。另外，彰化县的疫情依然是起起伏伏，县府初宣布75岁以上的老人10月开始注射疫苗，不过要事先来预约。结果11早起，真侪人就打电话去各医疗院所来问。我们医院目前的已经额满，就想要问一下其他医院或卫生所。从8点开始呢，就持续的不停的有电话涌入，简直可以用络绎不绝来形容，所有的电话都是满线的一个状态。在短短的32分钟内呢，就所有的预约都已经被额满。云林县的2例新个案拢是女性，2个人是大宿入侵，共宿舍的室友的关系，CT 值拢在20以上，即阵住院治疗中。而相关的接触者已经列出26人来进行地处隔离。云林县府也到入侵来进行快速检查，总共检查480人，全数拢是阴性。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新北市的部分，今仔日是增加120个确诊病例，依然是上届严重的县市。市长侯友宜是搁再呼吁一区的民众要赶紧来做体检，目前已经超过5万人做过体检，也找到960名稳性的感染源。另外，后礼拜开始要做A Z疫苗啊，新北市是先开放第1类到第3类的防疫人员，甲85岁以上的老大人会当来先做。新北市11新增加120例确诊，依然是全国上多，总计已经来到5406例。市长侯友宜表示，对着列区高风险的里要采取围堵检查、快速广大检查，尤其近3天的采检量拢超过4000人。即阵新北市总共检查52320人，总共查出960名稳重的感染源。端午节这3天，所有的筛检站大部分都还在继续为大家做服务。所以利用假日来筛检，我们乐于协助，乐于帮忙，也能够解决更多的问题。A Z 疫苗15月开始做，新北市公布第1阶段注射疫苗时间是6月15到17。以85岁以上的老人、住伫登记照护机构的居民加工作人员、第1类甲第3类医师、防疫人员加高接触的风险者，总共82000人是优先的对象。也已经规划21间医疗院所，也有29区的卫生所，276个所在用注射疫苗。这4个大原则：一来避免群聚，2来快速施打，3来民众好找，4来
方便弱势，还等中央确认数目。所以分批到货、分批施打，是我们一个政策的大方向。刘立伟提议疫情分区警戒，好友谊表示尊重指挥中心，不过申报即阵依然无降级的条件，呼吁大家连假爱伫厝的。伊11夜视察下台第6间的成立的深区集中检疫中心，关心医护状况甲科学设备的动线，要确诊者写纸条来感谢集中检疫中心工作人员用心的照顾。记者综合报道。家人伫今仔日阁增加8个本土病例，讲到这个情形上介害是由于家庭发生群聚感染度，是一位护理之家的工作人员为何厝内面的人，总共有5个人来确诊。后礼拜注疫苗，家人是75岁以上的老大人会当大生注疫苗的站也增加到27个。那讲到疑难的部分，正是宣布讲，甲县内移工全部拢爱做快筛。家人疫情滚价，确诊人数已经超过200个人。11新增加8例确诊的个案，是一个食指工业检验员的工课场接触者，甲台北成功3百货公司的专柜小姐。因为最近疫情严重，已经甲性真悬，自主采检了后确诊。也若成功市场佫有反啊确诊。特别注意的是，家人佫一届出现家庭群聚感染，有护理之家的工作人员染着病，地数1口15个人拢确诊。这个家庭群聚就占了今天的一半，就是4例，那另外是双北的职场接触者有2例，那成功市场的摊商有1例。家人确诊的案例有超过60%，是直接或者是间接去互双北的疫情影响到。因油厂呼吁台北、新北、基隆、桃园都要采取区域联合防疫。针对中央宣布15开放75岁以上的人注疫苗，家人有23700多个集会人，市府会增加注疫苗的所在到27个，而且唔免注文，按算5天来注好了。也若依然11新增加3个确诊，其中2个人是爸仔囝，这个老爸是居家隔离者，前2届采检拢是阴性，伫因后生确诊了后，伊第3届采检是阳性，属于家庭群聚感染。采检2次都是阴性，但是呢，日前按12311号开始出现咳嗽等症状，到医院采检后，结果呢呈现阳性，做了采检，结果呢不幸确诊。这2案呢感染源有待这个厘清。快筛如果是阴性，大家都放松，所以我们说过，我们不是只是单独做快筛，我们还有一整套完整的健康管理的计划。林志标宣布会甲宜兰县的移工做快筛，不过快筛的准确性最近一直有争议。针对这点，卫生局表示，接下来会有完整的管理计划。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关心全世界疫情。世界卫生组织伫欧洲地区的视讯会议顶头有提出警告，讲有的国家虽然有注真侪疫苗，不过真正有注到第2档的只有17%，也提醒讲有36个国家要解除封锁啊。不过依然也是爱做好防疫，保持社交距离。位在美国华府的圣公会大教堂，把为艾森豪在世为前总统举办国葬。而当地时间7日，教堂为了纪念被列入新型冠状病毒死亡的病例，在顶个月总计超过60万人，调降以教堂的精神来表达这个哀悼。另外，伫大西洋另外一边欧洲50外国内底，已经有36国准备要放宽防疫管制，来迎接这要来临的热热。世界卫生组织 WHO 指出，欧洲注射疫苗数量已经超过4亿剂，看来成绩是袂歹。不过，至少注射过1剂疫苗人，敢若占3成，若计算自愿2剂人口，复抗率只有17%。We are by no means out of danger. With increasing social gatherings, greater population mobility,and large festivals and sports tournaments taking place in the coming days and weeks, WHO Europe calls for caution. 世卫组织主要关心的重点是头一摆在印度出现一种官方定名为 Delta 的变种的病毒，这种变异的病毒被认为传染力是真悬，60岁以上的老人就算自愿2剂疫苗，防护力依然是不足。另外，南半球澳洲传出确诊的一名44岁妇女，对维多利亚省一路向北来旅游，经过新南威尼斯，这阵人伫昆士兰，该到店的翁婿也被检查为阳性。加在翁仔某2个人的旅程已经要结束啊。澳洲卫生单位因素认为，印度经过城市甲省份，这阵看来风险已经比前一天有个较低。国际新闻，齐嘉玲编译。香港目前是批准辉瑞疫苗，会当予12岁到15岁少年囡仔去注，上紧伫后礼拜1就会开始注啊。另外，德国正式招待生已经要实行疫苗护照，不过因敢若承认疫苗后面批准的4种疫苗尔。
德国将近50成人口注至少1支的疫苗，开始放零防疫限制。2007个外国主题乐园总算开门，只接受注过疫苗、体检阴性或者是验疫了后好奇的人有约1场，欠真侪人。德国卫生部七早先启动营伫餐厅、戏院等公共场所，到欧盟成员国之间用通行的所谓绿色通行证，准备迎接叫做旅游大规，行出重振国际旅游的重要一步。做过疫苗的德国人伫月底进前当然摕到认证，希望下境旅游的自由，会用互更较侪人愿意做疫苗。不过目前只承认欧盟许可的 BNT、莫德纳、AZ 加强生4种疫苗。Ziel ist aber, dass dann auch in Helsinki, Amsterdam oder auf Mallorca genau dieses digitale Impfzertifikat auch gelesen werden kann. Und damit setzen wir als Europäische Union einen Standard, den es länderübergreifend auf der Welt bisher nicht gibt. 印度农村是以蓝白标签的方式分别个人是不是做过疫苗。中央邦尼华利地区的警察为做过人，并圆形的变色牌啊，无做过疫苗人是挂有人骨头。根据标示的牌啊，爱大家离家己较远的，这政策伫网络被批评污名化。印度虽然是全球上大疫苗制造者，按过大量出口加关乎产销国家了后，目前国内供应量却不够。香港政府七早宣布，会对12到15岁囡仔提供辉瑞 BNT 疫苗，即马开始接受预约，上紧下礼拜2、5日开始做，差不多有24万人。不过18岁以下囡仔爱得到父母的同意才能做疫苗。總括而言咧，降低復必泰接種年齡嘅效益咧係大於風險。不但咧係可以保護青少年去免受新冠病毒嘅感染，亦都係有助佢哋咧係盡早回復正常嘅校園生活，同埋咧係日常生活。香港有750萬人口，今年1月底開始做 BNT 加科興疫苗，不過因為對政府無信任加反對副作用，甲即馬注射率只有15%。公視新聞是會中編譯。在咧 G7 高峰會開始進前，美國甲英國大先宣布講，會捐6億檔疫苗予產車國家，而且為着要強化兩個國家之間嘅合作，美國總統拜登和英國首相強森，閣再簽署一份新版本嘅大西洋憲章。美國總統拜登甲英國首相強森，七早喺康瓦爾嘅卡比斯灣做1對1嘅會談，就像外界所知影，兩個人因為喺脫歐嘅問題而表示天差地。在北愛爾蘭主地地位的問題，雙方的關係嘛真緊張。不過尾手強森甲媒體講，美國甲英國之間的關係是真堅定的。拜登政府予伊的感受是甲英國攏真無共款。We covered a huge range of subjects, and it's wonderful to listen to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and to Joe Biden because there's so much that they want to do together with us, from security, NATO. To climate change, and it's fantastic. It's a breath of fresh air. A lot of things they want to do together. 拜登甲強森抑閣用二戰時期羅斯福甲丘吉爾的方式簽署一份新的大西洋的憲章。1941年的大西洋憲章啟動反法西斯東邊國的陣營。2021年的新憲章，甲重點放喺疫情了後復甦的經濟貿易甲各方合作，答應會共同來打擊網絡的威脅、氣候的變遷，抑閣有結束疫情的大流行。會後的聯合聲明講到支持世界衛生組織做包括中國在內第2階段新冠病毒源頭的調查。美國甲英國這兩個領袖抑閣宣布新的疫苗捐贈計劃，其中英國會捐1億檔，也那美國會捐5億檔予較產車的國家，來解決目前全球面臨疫苗分配無平均的問題。In my direction, the United States will purchase an additional 500 million doses from Pfizer vaccine that will donate nearly 100 low and lower middle income countries. They will be the beneficiaries. 法國總統馬克宏七早對美國的行動是表達支持，講歐洲嘛應該在咧做。馬克宏宣布，到年底為止，法國上少會捐3000萬檔的疫苗。估計 G7 7大工業國的集團，在這屆卡比斯灣高峰會會捐10億檔的疫苗，希望在2022年的時陣，甲疫情消滅。公視新聞王慧文編譯。立法院伫今仔日繼續審查紓困4點項特別預算，也針對着居住人權檢疫放零到3+11無會期記錄的問題，質詢為副部長陳時中。另外，也有立委問到駐國產疫苗敢會無法度入到外國家去咧，陳時中表示講檢疫方式有差別，不會因為無駐疫苗就被當入境。
立法院联席委员会审查纾困4.0特别预算，国产疫苗高端车查宣布日期临床试验解盲成功，相关数据研发文件会送小数申请 EUA 紧急授权使用审查。有人质疑做国产疫苗可能袂当出国，卫福部长陈时中强调，国际北向接受做疫苗阻止入境。在旅行里面，它不是说只有这样的一个护照才能旅行，是啊，这完全是不对的。好，它最主要就是说，有些国家对检疫或者接种疫苗有一些特别的规定。那如果你有这样的证明，它就不用再经过很复杂的一个查核的程序，造成检疫条件的不同嘛。它是文件而不是证件。但市长强调，国产疫苗也是有机会得到国际认可。对机组员检疫放令3+11，立委质疑竟然无会议记录，但市长大声回应。没有说每一场会议都要直播，我说的是在打到国人疫苗的 EUA 取得的审查会议上，我们需要知道真相，我们需要知道有哪些委员投了同意票，哪些委员投了不同意票。拿这东西来污蔑我们。疫情严重，立委批评纾困案劳动经济，质疑美国、日本甚至亚洲四小龙纾困办法拢用普发现金，为什么台湾都袂使？那这些国家为什么他们会做这样考量？他们没有把钱花在刀口上吗？也不是这样说。亚洲四小龙只有台湾现在。这次是一次性发放，一次性规划是大概就是5、6、7这样3个。5、6、7嘛，称5、6、7嘛。对。那3级到7月，我看是不可能解除了。行政院对国产业提出纾困方案，朝野立委拢提出意见。针对自营业者纾困补贴，有立委认为依照108年所得作为参考标准，限制伤过悬。有立委提出，唔通互青创产业轮回产业纾困的高低，要求经济部赶紧提出相关办法。内政部也针对室内设计甲建筑设计等的人员研究相关纾困方案。记者综合报道。国小以下囡仔对后礼拜2开始，家长就会当去请家庭防疫补贴，一个囡仔有1万块。为着避免网络塞车，15早起10点才会开放，18开始会当去到 ATM 领钱，时间一直到9月30。客厅拢是佚佗名，7岁阿姊、5岁小妹甲3岁小弟拢真爱佚佗。妈妈讲，听课囡仔拢伫咧厝，电费钱、食饭钱增加真济。知影3个囡仔用过领1万块的囡仔家庭防疫补贴真有帮助。现在因为24小时都是在家里，想说多少的费用一定都会有增加的。停课这么久，我们还是会有一些必须要请到自己假的部分。甲先生轮流伫厝内底顾囡仔3万块，至少补贴请假的损失。张小姐知影15开始准备家己或者是先生的信用卡、囡仔健保卡用上网络申请，所烦恼流量伤过大去卡掉咧。科技政府邓鸿讲已经做好初步压力测试。目前看起来，全部大概200多万吧，200多万笔登录是有机会在第1天的可能上半天就可以消化掉。教育部表示，行政院囡仔家庭防疫补贴网15早起10点开始申请，18才能查询口罩核检价钱是不是入来。另外，实体 ATM 领钱18开始一直到9月30，少数家长就网络有困难或者是无金融卡，会来协助。我们今天也协请地方政府的学校来做一个协助。那如果是因为一些比如证件的问题被锁卡了，会用临柜的方式来对一个别有特殊情形来给予协助。0岁甲2岁幼婴，卫福部表示，今年5月已经领育儿津贴或者是托育补助的家长，6月15钱直接入来。其他家长向教育部申请3期境界全面解读进程出世的囡仔，家长登记户籍用到店申请健保卡，因为需要时间查核，10天后才能申请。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农产运销公司顶个月自备滨江市场营业部有一个员工确诊，后来阁有5个人染病。不过大头仔甲消费者拢唔知是照常伫咧做生意，连卫生局也拢唔知。市场内底当看到袂少采买人，这是北农离市场离1楼的小卖批发场。虽然前一暗北农已经发新闻稿，证实顶个月28号一个营业部员工确诊新冠肺炎，陆续空日阁有6个人确诊。不过离共一栋建筑物的单完全唔知影这件代志。有听到说北农这边有人确诊吗？没有，我们这边没有。
所以是没有听说。没有万大路。现在听你说我才知道，根本都不知道。那楼上跟楼下会有接触吗？没有接触，没有接触。那你会担心吗？就是保护好自己啊，口罩戴紧啊。你戴几层？2层。永业保利4、5楼北龙表示，知影离市场第一个员工确诊了后，以同心圆往外主动抗力来体检，了后佫6个人确诊，3个人共车感染，3个人密切接触。毋过事发将近2礼拜才发新闻稿，同一栋建筑物的工作的人拢毋知影有北市市员一期暗砍疫情，但北龙表示，拢是依照防疫的指引来处理。发现有确诊的这一个同仁之后，我们的单位主管立刻会了解到他比较密切的接触的同仁，立刻请他去做筛检，要筛检之后是阴性，才能回到公司来上班。面对这些确诊的同仁，在处理上我们都是采取一个正向的方式来办理的。北龙伫万华区的一市场，伫顶个月20号有员工确诊了后，抗力体检佫7个人来确诊。上个8天，伫中山区的2市场陆续佫有6个人确诊。北龙强调，2个市场拢无佫有新的案例发生。事发了后，嘛加强逐天的消毒。拍卖场早就已经分区分流，要求承销人片面来根据保持距离，甲以手势来划价。目前一切照常运作。记者林王志清台北报道。讲到一电视大楼，有的人是为着病来死亡。目前是有366位员工进行快筛，本地是讲核酸检测拢是阴性的，不过诊所有2位员工专做是阳性，也拢先送到一中检疫所去隔离。一电视的工会也讲 ，SNG 的同事有11个人是接触者，也拢需要隔离。一电视大楼染疫风波继续滚加，有入病师进前雄雄死亡，经过采检了后确诊。一电视连续2天针对366个员工快筛，包含主播、记者等快筛阳性，不过PCR检测拢是阴性。不过7日暗时爆出2个员工快筛阴性，PCR检测阴转阳的确诊，分别是 SNG 工程人员甲入病，已经后送集中检测所。SNG 那边。目前匡列10几个人居家隔离，就是暂时在家里面工作啦，并没有还没有什么上升到比较严重的状况。台北市政府有协助去做全面的这个筛检，那应该是今天还是明天会全部完成该公司的这个全面筛检哈。那指挥中心跟台北市政府都会持续去就这个企业体本身的这个，那该匡列的部分会去做匡列。台市卫生局指出，目前这类疫调考虑当中，工会是不满公司有权无成立应变中心，对外公布相关资讯。伊直到即马，也有同事甲入病师有工作接触，却无伫注册名单顶悬。另外，香西集团新传媒资深总监林凤仪也传出染疫雄雄过身。香西回应，目前公司分 A、B 组上班，林凤仪分配的办公室伫香山文创园区，无伫内湖总部。香山办公室的同事已经做体检，正等待结果。身体不适，然后报119送长庚医院，那到院前就死亡。那当时的我们的救护车的同仁其实都有着防护装备。那家属因为对死因没有异议，所以才行政相验进行采检，所以 PCR 在6月10号确认为阳性，也就是10后确诊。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桃园的部分，伫今仔增加19个本土病例，另外民众去到台北参加告别式了后，说甲这个病毒早回来桃园也来染病。桃园市政府正式要加强管理，发布殡仪馆的防疫指引。消毒继续进行，桃园11增加19例本土确诊个案，其中7人是家庭群聚。另外，以及381例是进入中介公司主管进驻警员电子，协助处理相关工作去围掉。甲上北确诊人数一直降落来比起来，桃园算是无降落来现象。市府做简单的说明。我们看到都是2次、3次感染，而且是在大部分都是居隔，所以这虽然是19例，我们的居家隔离人数没有增加，反而在减少。我认为虽然疫情还在高峰上，不过它并没有严峻。
桃园进前出现祖孙3代到台北市参加加济了后确诊，桃园市政府也马上发布殡仪馆加强版防疫指引，除了延续每会座禁止各队分隔区以外，也为逐工抽验改造扎血每一场加济加消毒。同时呼吁民众唔通将喙罨摕来食粉甲开讲。每一场家祭，我们都会派人到现场来做一个查核，是不是有符合防疫的规定。那在每场家祭完之后，我们也会派我们清洁同仁就室内的空间整个大消毒以及椅背的擦拭。第一间校订快筛企业宏达电已经到第3天，前2天体检1715个，快筛阳性的人共无摕到 PCR 检体，送去桃园永民总病院检验，到目前无确诊个案。11个加进华通电脑加南亚电脑帮进行体检。到目前为止，企业快筛的部分还没有 PCR 阳性的个案。如果有任何快筛阳性，要立刻进行 PCR 的检测。针对企业快筛前家己出是毋是有企业无要参加，造成个案风线空胖的疑虑，市长郑文灿回应无企业拒绝快筛。目前，请医工500人以上事业单位有18间，10间已经咧快筛或者是准备。另外8间也希望配合病院，请医工100人以上要132间，这部分会直接促成到社区体检站来体检。记者综合报道。前阵子有传出麻醉科医生甲病人插管，说去防胃着病。全台湾麻醉医生有1000多人，因也是甲医护人员共款，伫咧前线边生死。麻醉医学会也呼吁中央，就要比照其他医护人员咧甲病人咧插管共款，甲因列入去危险津贴补助的范围内。疫情爆发到今，全台湾已经有几百位患者因为病情严重，需要插管或者是用呼吸器。麻醉医学会表示，在因估计，全国超过90%有插管的患者，拢是由麻醉医师来替因处理的。那烂手传染的风险悬，那毋是列伫咧专职病院的医护名单内，因就提无中央补助的防疫危险津贴。麻醉医师他去拆这个非常高风险的一个炸弹的时候呢，他做了比较好的防护，不表示他没有风险，是非常高的风险。是我们很担心的是，比较中小型的医院，麻醉科它本身并没有一些足够的一些影像式辅助工具来进行插管。当他碰到困难插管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他面对的风险就会更高。台湾麻醉医学会希望中央针对去年颁布的防疫补贴甲奖励要点，针对插管甲高风险处理的补助，麻醉医师插一届1万，麻醉护理师一届5000，也若替重症患者开刀开一层，麻醉医师甲护理师拢希望会当有1万。对，有关于这麻醉医师提出插管相关的风险行为我们都会重新检视都会列在我们的不管是奖励或津贴的对象前几天传出台北国泰急诊医师甲阳明病院麻醉科主任，拢因为替病人插管全确诊，就惊疫情继续炭烧，麻醉医师的大头只会愈来愈重。因希望除了危险津贴、正压式呼吸防护面罩，也阁有相关的装备，也会当有够价。记者阿敏珍、林学凯台北报道。伫咱台湾有一位规世人拢伫咧研究疫苗的教授，或者李庆云，互人叫做台湾疫苗之父。不过李教授伫今仔日的时阵来别泄露，因过研究疫苗时阵，拢会叫家己囡仔来做人体试验。受过伊看教学生也呼吁各界，真唔通为着疫苗，搁再吵吵闹闹啊！研究人员抓到岛顶的白鸟鼠，一只一只做列日本脑炎的病毒，要让白鸟鼠发病产生抗体，所以这个抽出这个脑册来制作这个疫苗。工作人员抽取白鼠的脑髓，加以提炼冷藏，并且在制造疫苗成品以前，要检验稀释。这个画面是在血清疫苗研究制造所翕的。民国50、60年代，国家致力研发本土疫苗。亚洲各国在以前一直是医学进步国家所诟病的对象，也成为落后的标志。但是近年来，台湾省已灭绝了多种传染病。国内头一位投入本土研发的台大小儿科名誉教授李庆云，一生致力疫苗研究甲安全性评估，被称作台湾疫苗之父。伊在2013年出席活动时阵，伊还是继续来推广疫苗的效益。
1块钱美金可以省了7块钱到20块钱，有7倍到20倍的那个效益。李庆云教授在伊透早加薪，把互伊加过大意思，事件中表示哀伤。伊讲教授为着测试疫苗效果，先摕家己的查某囝甲后生做病鸟鼠来试验。身为学生，伊从来捌听过有人对教授无好的评论。伊后壁的人也因为伊甲真侪人的努力，才消灭真侪致命的传染病。国内因为这个疫苗，不管是副作用或者是说这个效果，大家吵来吵去，希望这个时候大家停止再争辩了，一起往更好的方向去走。李庆云教授享受94岁，一生被看作是台湾疫苗发展史的缩影，研发出李氏膜疫苗、日本脑炎症疫苗，也要出任卫生署调查委员，制定疫苗伤害赔偿办法，核发一定的卫生奖章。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屏东有378个社区关怀据点，目前因为疫情关系，拢先来暂停咯。因也烦恼讲老大人踮伫厝内面无代志做，社工甲志工也想着讲，中昼时送饭菜时阵，会当准备一寡手工艺、甲种花作业，甚至教因做简单的运动，或者老大人踮伫咧处理防疫时阵袂无聊。社工甲志工中昼送肉粽，互老大人过肉粽节，因毋但有通食，阁有作业爱做。是爱有种过对无？对。好，来，你种好势，阁有大粽哦。新恒乡田阳社区的老大人，因为防疫，即马拢无通去社区据点。社工甲志工就利用逐工送餐的时阵，关怀老大人，有时阁会准备音乐。一个老师带一个学员，保持安全距离，简单活动筋骨。访视的时候，他都说很无聊，很无聊。那主任就想到一个说移动式的据点，那就是号召我们志工，还有一些讲师都出来带动活动。逐工送餐甲访视的时间有限，所以出发进前，社工会准备一寡画图，也是种花草的作业。先把材料一包一包款好势，互老大人会当踮厝内有代志做。创作做诶，搁含画啊，阮画，遐阮运动就对啊，运动手脚，运动脑皮。每工来送餐，搁来看一个吼，量一个体温，吼，看讲有啥物无共款的无，教因做迄个园艺，教因骂老，互因手尿尿会较袂安尼老化。防疫期间，屏东378个社区关怀据点，即马拢停课，烦恼老大人拢踮厝内会真紧老化。真侪社区志工真大心，有的准备防疫包，有的是手工 DIY， 长辈会当小叮当一个安心踮厝内防疫。记者陈嘉文罗维做屏东报道。伫咧新竹的绿福川野生动物园内面，有一只白鳃牛，号做爱马。这背时阵已经坐训练机去到日本的东京动物园进行吸引交换，咱也赶紧做回来看卖。动物园兽医师准备替爱马做镇定剂，搁在爱马身躯顶抹上爱涂膜。经过训练，艾玛佮会家己行入去特别定做，要用来运送的人仔内，准备去日本进行核研交换。平常照顾艾玛的员工，生活来感觉真唔甘。我是希望我们艾玛去日本的时候，因为艾玛它可能它个人是比较内向的，有时候会比较孤独。但我去到日本的时候，那个日本人漠然可以温柔的接待我们艾玛。全球白色鳃牛数量存18000只。这届经过台日双方交流，希望会使为白鳃牛的永续生存做出贡献。台日两国之间的一些友好，然后我们也希望将犀牛的一个血缘丰富化的这件事情呢，就是推广国际，然后让各国之间的动物都有一些交流。工作人员详细检查，轻卡洗手，夹载艾玛的人啊，送入去无人机顶悬。经过16点钟的飞行，艾玛去到日本，为台日动物外交开创新历史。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对25度到34度。中部地区对25度到36度，
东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东部地区对26度到33度。再来看外岛地区，对24度到32度。还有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马上同一时间再会。